大陆烘焙业的竞争变得更加白热化了，在韩流强力席卷的上海滩，台商开始开辟新的战场。意式的 Pizza 成为生力军跨海救援，经过了台商的巧思，这种洋玩意儿里面增添了好些在地的元素，让大朋友小朋友都吃得很开心。因为 Pizza 的这个制作流程很容易规范，可以拟定清楚的 SOP， 也为 Pizza 在大陆攻城略地打下了很好的基础。新鲜面包出炉啦！新鲜面包出炉。最近几年，上海烘焙业进入战国时代，世界各大品牌纷纷进驻。선물을준비중이야건강한재료만골라정성껏만들어줄게特别是韩国业者，靠着明星的代言，人气带动买气，让经营多年的台商备受威胁。很多人来到上海第一个站，他不是为了赚钱，他觉得那个这是一个滩头堡。假如上海能够做得好的话，全中国做加盟、做连锁，各方面，他的知名度跟知名度完全不一样。经营多年的在地品牌，来客数明显变少。蔡炳荣从品质到口味一再的提升之外，也改变经营策略，烘焙出可以让顾客停下来增加消费的新产品。这道地的拿坡里披萨可是肩负着让面包店再创佳绩的重要使命。你好，这是你们点的帕马火腿芝麻菜披萨。我觉得这个面粉很好，是吃起来小麦的香味很好。它的面比较有 Q 劲，比较有嚼劲的那种，我喜欢这种感觉。特别是从烘焙业起家，面皮耐塞烙可以。选用的是具有百年历史、拿坡里认证的最高等级面粉，机器得采用最低速，混合一定比例的水、食盐和酵母，接下来就交给时间发酵出最迷人的天然麦香。OK， 你看一下，基本上跟刚刚大概两个小时前之前。拉出来那个感觉，对。初步发酵之后，分成每个260公克的小面团，揉圆整形，还得要经过8个小时才能够使用。你看，基本上我们可以闻到一个很自然的一个麦粉的香味，经过发酵之后的产生的一个特殊的味道，还有这个触感。如果说面皮是拿坡里披萨的灵魂，那么新鲜丰富的食材则是让披萨变换出各种诱人的风貌。我们会跟这些小农有一些特别要求，比方说我们希望我们的番茄都是带地头的，它的蘑菇我们希望它是从土里头种出来的，比较不会有一个它去做漂白的一个动作。开放式的厨房让现做的披萨就像是一场美食秀，不仅仅能透过互动抓住顾客，还能够展现出厨师追求美味的用心。它里头温度啊，在里面还是有所谓的高低之分。那我们在烤带料的跟不带料的，不停地去转换它的位置。120秒内转动15次，烤出了披萨，讲究的是外酥内软，色泽均匀，铺上咸香的帕马火腿和芝麻菜。成为店内最有人气的口味。でセットは急いでる時にセットメニューがあると選びやすいからセットメニュー選びました。一个人也可以吃得舒服自在，抢攻上班族商机推出的商业午餐，汤品、蔬菜、披萨都有，还附上甜点和咖啡，成为不少女性的最爱。我这次大概应该是第5次来了吧，啊，我们也带过一帮。喜欢吃午餐的妈妈一起过来，来过的不止成为常客，还会帮忙开拓客源。因为对蔡炳荣来说，只有做市场最好的，才不会被取代。来到上海，其实不要怕走高端，只要你管理能跟着上，你有系统，我觉得地点对，然后定位都定对了，整个市场都到对，在上海高端是很有市场。同样看好意式披萨，有台商是把店开在百货商场内，走的是平价路线，锁定的是口味多变的年轻族群。花生嫩鸡1号桌，谢谢。喜欢吃披萨，披萨是最好吃的，我觉得。口味多样的披萨和小吃炸物，这一家台商开的披萨连锁店，以复合式的餐饮经营模式，在大陆成功的打入年轻市场。
小情侣来到这儿，不光只是用餐，因为店家还能够为你制造惊喜。你好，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 特殊的星星造型，披萨化身成为浪漫的生日甜点，让约会加分。一口尝下，是满满的甜蜜和喜悦。因为之前吃的披萨都是咸的，然后没有吃过这种，放那个珍珠的感觉，挺 Q 感的那种。这一款披萨刻意将饼皮捏成六角星，烤好之后加上综合水果，还有 Q 弹的台湾珍珠粉圆，最后淋上炼乳，光看就让人食指大动。另外，店内的另一项招牌以咸甜的花生酱取代番茄酱，加上鸡米花、烤鸭肉，看似冲突，吃进嘴里却意外的协调。披萨它是蛮亲民的食物，我们也在披萨上面的口味多做变化，让男女老少啊、小朋友啊、大人啊都能够比较喜欢。用多样化的口味来扩大客源，而在经营管理上，则是以素食店的模式来节省成本。顾客到柜台点餐，让人力精简。至于制作，各种食材由中央厨房统一配送。不需要专业的厨师，只要按照步骤，很快就能上手。我学这个已经有半年多的时间了，然后我们公司啊，有一套完整的 SOP 在这里，其实对很多出来的学生来说都是很容易上手的，看一看就会的。从讲究道地的拿坡里披萨，到迎合年轻族群的平价复合式连锁店，只要能正确的掌握市场定位，台商就能在竞争激烈的上海拓展出自己的一片天。